大家好，我是阿尤。那阿尤今天要吃的是2个冒着鲜气儿的东西。这个是我加了鸡翅、牛蛙、肥牛、花菜以及各种配菜的干锅。然后我待会还会加小雨火锅那个底料。然后这个是我自己做的那个石锅拌饭。你们看我买的这个器材，是不是非常的炫酷？然后我们现在先等它翻炒一下。我曾经的梦想啊，就是在家里面可以自己做石锅拌饭，尝试一下，因为我很喜欢那种滋滋滋，就是食堂里面才会有的那种感觉。你们有听到这个石锅滋滋的声音吗？我先吃一口肥牛，哇，这个肥牛已经辣到发黑了。入味，超级麻，哇！阿尤对于麻的追求已经越来越高。好吃，妈呀！这是韩国拌饭酱，挑一些放在这里，把它拌一下。哇！但我其实拌酱啊，我就喜欢拌上面那一层蔬菜，我觉得这样会更加入味一点。妈呀！你们喜欢吃韩国拌饭吗？我曾经觉得我们学校的石锅拌饭是最好吃的，我现在觉得我自己做的是最好吃的。我里面用到了胡萝卜、牛肉、西葫芦、萝卜条、蘑菇。我发现哦，这个月就是白羊月了，是不是？我身边有好多白羊座的朋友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摩羯座的身边都是白羊座的朋友吗？但是白羊脾气很暴躁，但是人超级好，这叫我妈呀。你们知道怎么对付白羊吗？就是他们会有爆炸的时候，他们就自己爆炸，给他们半个小时，然后呢，你给他们个台阶下，他们就又过来跟你一起玩耍了。而且白羊很好哄的，我妈就很好哄。
我下次会用那个一次性的，因为它这个木勺子碰到这个，这应该是什么？算瓷的吗？还是什么？会有声音。哎，蛋黄，哇，这个好像今天稍微有点咸。大家是不是发现我最近家那个器具特别多？因为我最近迷上了买这种，我觉得好开心啊！可能年龄大了，就喜欢这种不一样的东西。我以前啊，也不是说可能是我的原因，我以前不怎么喜欢买这种。我觉得反正都是饭，吃进去都能长肉。这牛蛙好吃，来一口。是不是过了这个礼拜，下礼拜也要放假了？是不是？我觉得肥牛放在哪里都很好吃。哎，大蒜，软掉大蒜，尤富贵，你牵着我的线了。我真快饿死了，我就为了等这个锅，知道吧？就是这个锅，那下午2点钟之前送到，然后就一直在那边等这个锅，然后等了很久，太旺了。你别舔我筷子。哇，这个饭都接底了，就是形成那种锅巴饭。我最近还发明一个锅巴，不是我发明，我发现一个锅巴的新吃法，你不要在里面哈气，收音收得到，哥哥。好啦，那阿尤今天视频就吃到这里结束咯。这个太辣了，大家如果要放的话，就只要放一点点就好了。无论什么火锅调料放进去，应该都挺好吃的。这石锅拌饭还不错，但是它就隔热特别慢，你要烧很久。就你这锅子可能已经很烫了，但是它里面这个东西啊，可能还没有，就是
很难形成我们要那种锅巴样子那种石锅拌饭，会有点困难。但是嘛，这个锅子好看。那阿友今天视频就到此结束喽，上班也不要太累哦，上学也是，拜拜。